为满足甲安埔地区的公共自行车需求，在地方争取之下顺利纳入市府今年的 iBike 倍增计划，将在大安滨海乐园、外埔忘忧谷以及大安国中等起初地点设置 UBike 2.0， 除了方便通勤族租借使用之外，也能够串联城乡距离，让在地交通路网更加便利。靠卡租借都是在车上，它多了一个车上机的部分。听取交通局人员简报，了解 UBike 2.0 的特色亮点。地方表示，大安国中校门口前每天都会有许多师生要来回上下课，通勤需求相当高。为此，明代这天也希望能够增设 UBike 2.0 来促进地方便利。这里的孩子有没有乡下地方的孩子哈，一定是说骑脚踏车比较方便啦。在这现代化的 2.0 UBike 的设置下，我想对交通的连结、城乡的连结增加很多，也让我们家长的一些接送的取代性也多了一些选择。由于甲安埔地区拥有丰富的观光景点，在多方争取下，市府也决定纳入今年的 iBike 倍增计划，将在大安滨海乐园、外埔忘忧谷等共七处地点设置 UBike 2.0， 希望能够借此推广当地观光，也能串联城乡距离。我们希望建置好以后能够提供更多服务我们学生市民的这个机会我们希望大家都大部分能够搭乘大众运输工具，然后用公共自行车来接驳，这样也可以节能减碳，又可以运动健身。那其实它最大的不同，它就是有一个轻装的设计，而且它的电力系统是采太阳能。那有别于以往 1.0， 其实以往 1.0 一个站大概要等个两个月，那现在 2.0 不一样了，两个月就可以设置100个站了，所以它整个设置的起程会相当的快。市府也表示 ，UBike 2.0 与 1.0 版最大的区别在于 2.0 版龙头配有太阳能供电车机，提供悠游卡及手机 QR Code 扫码租车服务，也让建置速度大幅提升。因此，未来也会以最快的速度完成站点设施，让在地交通路网更加便利。记者陈柏安台中采访报道。